吃饭了过后很常咳嗽，那个叫胃酸反流。胃酸反流会导致你胃灼热，会导致喉咙干、喉咙痒，它就会咳嗽。所以吃饱的咳嗽可以confirm就是胃酸反流。所以你吃了胃王帮助你消化，不再胃酸反流，就没有胃灼热，就没有喉咙灼烧，就没有痒，就没有咳嗽了。所以呢，胃王不是咳嗽药，它只能够这个给你呢胃酸导流的咳嗽好起来。如果你是肺感染的咳嗽，吃胃王能够减少咳嗽，它不能够好到完 ，OK？ 所以呢，胃酸导流的咳嗽能够好到完 ，OK？